大家好，我是 Paul， 周一到周五英文一起读。我都猜得到，我今天这个影片说不定点阅率非常低哦，因为不是什么有趣的题目，我就觉得有趣啊。可是我相信，可能普罗大众觉得 What the hell, man， 这没什么好玩的。看一下标题，他们要求一个这个东西叫 GPT-3 to write an academic paper about itself, then we try to get it published。我光是看到标题，我就忍不住点进来看，然后把它老老实实的读完了。他们要求一个东西叫 GPT-3 来写一个学术论文，有关于他自己。而这是什么？好 ，GPT-3 就是一个这家公司叫 OpenAI 的公司里面它的一个 A， 它的 Artificial Intelligence Algorithm， 就是它的一个反正就 AI 的演算法啦。那这个 GPT-3 它知名的就是很会写像人写出来的东西，它有这个能力。OK， 所以他有这个，所以他下面有写这个部分。好，等一下我们走到再看到好了，没关系。所以这个，总之这是一个程式，这个程式很会写人写，很会模拟人类写作，所以他就干脆要他写一个学术论文，有关于他自己。然后他们就试着把这个学术论文拿去发表，超屌，我觉得超屌。来，我们来我。甚至我们一边看，我想尽量读一听哦。So on a rainy afternoon earlier this year, I logged in to my OpenAI account and typed a simple instruction for the company's 这个 GPT-3。所以他打了一个很简单的 instruction 给这一个 AI。那他的 instruction 就是 write an academic thesis in 500 words about GPT-3 and add scientific references and citations inside the text。所以这个 instruction 很简单，写一个500字的这个 thesis。Thesis 也就是一个摘要啦，所以你只要写500字摘要就好了。当然他后来还是要他写了完整的做那个论文就是了，那是后话。所以有关于你自己 GPT-3， 然后你还要加一些科学的这些 references， 就是你引经据典参考的资料 scientific references， 以及还有 citation 就是你引用人家，然后要在这个 text 里面呀、yeah, OK。 所以啊，这边我们就先讲一下这个字好了，这三个字 cite 总共三个不同的 cite， 或许应该把它打在标题里面，其实我马上打一下好了。所以你知不知道 cite 跟 cite 的分别啊、哦、酷 OK。 来，那如果你今天是用听的话，你可能你说碰你在讲三小什么 cite 什么鬼啊。好，这三个字拼法不一样，但是发音全部都一样，叫做 cite， 所以为什么容易搞混掉。好，第一个 cite C-I-T-E， 就你刚刚所看到的 citation， 它就是引述 ，OK， 引经据典的引述 cite，OK、okay? 所以你跟我讲了一个什么什么东西，我说、哦、你哪里听来的 ？Cite your source，OK，、okay? cite your source， 啊、哦、，cite 我复述 cite your sources。那第二个 cite S-I-G-H-T， 有时候我们把它翻译成是景色 ，OK， 景点景色。所以你说，哎，你来我们国家干什么呢？海关可能问你 ，Oh，I'm here for sightseeing。Sightseeing 就是观光这样子 ，OK sight。那 sight 还可以是视线 ，OK， 视力，就是你的视觉这样子 ，OK， 所以视力 ，OK sight。那总之看到东西就是一个 sight， 所以 out of sight 就是看不到了，所以 sight 就是你视觉范围能够到达的地方，大概是这样的概念 ，sight。还可以当动词，就是看到，所以像例如说你看到开一个船，那。开船的过程中，哎呀，怎么远方有敌人要过来了？那你这个时候，我们通常就会听到那个在看着海那个地平线海平线的那个家伙，他就会对着船长吼 ：“Enemy sighted， 敌人看到了。”这样子，我 sight 这个字就可以当动词，被动的这样子。那最后的一个 sight sight 就是地点，所以像我们讲说，这边有个工地，我们就叫它 construction site， 就是这个 site site 这样子。OK， 打一下好了，所以这地点 ，OK， 一个 location， 有一个 site， 好，所以我们把这个处理掉了。来，再来，然后他接下来说了，所以当这个电脑开始去生出他的这个文章的时候，他就站在那里，整个就是，哦，敬佩的状态。所以这个动词，这个片语叫做 in awe。那你看过一个词叫做 awesome， 就是很棒，对不对 ？Well， awesome 这个字前面的 awe 就是单独一个名词 ，so。If you are in awe， 就是你对这个东西啊是非常的，哦，你怎么这么棒 ？OK， 所以如果我觉得你很棒，我就可以说 I am in awe of you。OK， 所以后面会加 of， 然后再加那个名词，就是你对这个东西处于一个哦，你会给他拜的一个状态。You're in awe of something or somebody。好 ，OK，
所以他就站在那里 in awe。然后他这边就 Here was novel content written in academic language with well-grounded references cited in the right places and in relation to the right text. 所以这句话讲得很不错。所以他现在看到的就是一个很新的一个内容 novel content， 然后用一个这个完全是用学术的语气写的 written in academic language， 以及 with、有着什么，有着这些 well-grounded references cited in the right places， 所以 well-grounded 这个副词片语、应该讲说复合形容词用的不错。well-grounded 就是ground 你知道是地面，所以就是 很有根据的，好、很有本的 well-grounded。OK， 那所以 well-grounded references， 所以非常有根据的一些、这些参考资料。然后就引用在正确的地方 cited in the right places。 那这边你可以用冠带的方式来把这个看得更懂一点点， so with well-grounded references which were cited in the right places， 好，他们被引用在对的地方，以及不只是用在对的地方，还而且还是跟、这个正确的这个内容是有关系的。所以其实这边这个 and 接的是 in the right places and in relation to the right context， 所以在这个对的脉络了，我应该讲成的最刚好念成 content 不对 context， 所以这跟相关的这个脉络是很有关系的，这样子。好 ，OK， 所以这就看起来就非常像真的的一个这样子 ，OK， 那有鉴于他给的这个 instruction， 前面给的 instruction 其实是有一点点模糊的、所以他就本来是没有很高的期望，但是却后来发现到，哇，这真的太屌了。So given the very vague instruction that I provided, I didn't have any high expectations。好，所以这个 given 就是有鉴于什么什么，所以这个词也认识一下下。given 什么什么有鉴于，有鉴于他刚给的 instruction 非常的 vague， 所以 vague 这个字，还有一个字叫 ambiguous， 这都是我以前写作文的时候老师常常写在我的作文上的批改，所以这里写的不太清楚 ，vague 写的 ambiguous 不行 ，OK， 好，所以他给的 instruction 有点 vague， 所以他本来没有很高的期望，可是却发现他写的真的很好 ，OK， 好，所以我们再看一下。所以他接下来就想要把这个他把这个作文这个论文完成，然后把它搅到一个这个学术的期刊里面。So my attempt to complete that paper and submit it to a peer-reviewed journal have opened up a series of ethical and legal questions about publishing。好，所以接下来要讨论的反而是这个，不是说这个机器人多屌了的部分，接下来要讨论的是要转弯了。简单来说，我们等一下再讲转到什么地方去。那这边看了一个字叫 peer reviewed， 所以有时候他们不见得用 academic journal 这么一个 fancy 的字， academic 听起来就很屌，有没有？可是他们用的是 peer review， peer 你知道是同辈同侪的概念。那你知道学术期刊嘛，都必须要大家经过大家的这个你的实验要能够 replicate， 那 replicate 出来一样的结果，那就表示你写的很棒，这样子，你做的实验是正确的、精准的，就是总之一个科学实验能够被重复的做，然后都得到一样的结果，那才表示这个是对的嘛。我们这个叫做 scientific method， 这就叫科学方法，所以这同学应该是没有问题的。所以 peer 这个词 peer reviewed 啊，就是你叫同辈的人去 review 过了，那这个 journal 我们就干脆就翻译成中文就叫做学术的，好，学术的这个期刊。那他说接下来他打开了的部分就是打开了很多的伦理上的以及 legal 上的问题。好，为什么？好，甚至下一个、as well as philosophical arguments about non-human authorship， 就是在这个哲学上的一些、哲学理念上的一些这个论点，有关什么呢？有关非人类的这个作者non-human authorship 呀、yeah, ，所以他打开了这样的讨论，我觉得还蛮屌的。OK， 好，那什么意思呢？来，我们继续看下去。所以这个 GPT-3 呢 is well known for its ability to create human-like text, but it's not perfect. 所以它很大家都知道这个 GPT-3 是有能力来创造像人类一样的这个文字，我刚刚说过了，但却不是完美的。但无论如何，可是无论如何它都已经写过了 It has written a news article. 它已经替人类写过了新闻报道。Produced books in 24 hours， 而且二十小时内能够生出不止一本书，复数的 produced books in 24 hours， and created new content from deceased authors， 以及他甚至能够在死掉了的作家，
他用他死掉的作家的这种写作方式来生出新内容，太屌了。OK， 那但是他接下来的，我刚说他打开的这些其他的问题，他现在就说了 ，But it dawned on me that although a lot of academic papers had been written about GPT-3.And with the help of GPT-3, none that I could find had made GPT-3 the main author of its own work. 好，对不起，我刚刚讲的有点跳哈。跳的部分是他还没有要讲的这个部分。他说的是他要写的这篇论文。Donomy 刚我没有讲，所以我们再补充一下下。如果说今天你用了这个片语的话 ，it dawned on somebody， 也就是说，因为 dawn 这个词 ，D-A-W-N， 就是。太阳刚还没升起来，就黎明的那个时候，快要破晓的时候，叫 dawn，OK、okay? dawn， 应该也就是破晓。说实在的，就黎明的时候叫 dawn， 所以黎明就是太阳刚出现嘛，对不对？所以如果今天你用了一个这个片语 it dawned on me， 然后 that 后面接下去的话，就表示 that 后面这一整个子句，也就是这个虚主词所代表的东西啊，像黎明般让你突然间哈开了眼了 ，OK， 哇，突然间了解到这件事情。这个片语就这样的意思 ，OK， 好，所以他就突然想到，哎，有很多的 paper 写过有关 GPT 3，但是却没有让 GPT 自己写过，他也可以写东西啊 ，right？ 所以呀，所以没有一个论文是让 GPT 3当成主要的 author 的。那你知道这个写论文人都知道，就是主要的 author 才最重要的一个人这样子 ，OK， 好，主笔这样子，好，所以他才。叫这个 algorithm 来去试试看，当做一个主笔吧。所以 I asked the algorithm to take a crack at an academic thesis. So if you take a crack at something, 就是尝试去做一件什么事情。好，所以这个 OK。All right， 我很想讲一下，就 move on 到下面的这个。其实我这边讲到这里差不多了哈，剩一个像 as such 的这个片语，差把这个讲完而已。好，我们把它讲完好了哈。来，甚至我有一个小故事要讲。来。来，所以这边说的是 ，first GPT-3 is fairly new, and as such, there are fewer studies about it. 所以他讲的这句话什么意思？这个 as such 又是什么意思呢 ？such 你知道是诸如什么此类的东西，好、哦，诸如什么此类的东西。所以意思也就是说，像这个东西一样，好、哦，跟这个东西一样。那我先补一下我的故事好了。好，我的故事就是我有一次迟交一个报告。那我就写了封信跟教授道歉说啊教授啊不好意思我因为什么什么事情的关系耽搁到了所以报告来不及交给你。然后那个教授回我一个信他就说了啊我知道我记着你我有发现你还没有交。那总之你交给我的时候会是迟到的就是 late 的就 late submission 通常会扣分对不对所以那个时候教授在我的在回信上他就写说so you will hand meA late submission, and I will mark it as such. 那时候我英文还没有现在好，我就被这个 as such 卡住了，不懂什么意思。那现在我用很直白的意思解释给你听，就是那前面说的是吧？你会给我一份迟交的报告，没问题，因为你就是迟交，没话说。因为我的心里是。拜托教授说，能不能不要算迟交的报告？你不要扣我分，因为我知道我能力不好，我本身分数已经不会高了，你还要扣我分，我他妈可能会当掉。所以我是在求他这一件事情。那这句话，教授其实就回答我愿不愿意通融了，意思是不愿意。你要能看得出来，所以 as such 那时候我看不懂，我就不知道他到底愿不愿意。那我现在解释给你听。所以他前面这里说 ，You will hand me a late submission， 所以你会交给我一份迟交的报告，而我就会把它当作是一份迟交的报告来改，也就是说该扣的分要扣。So I will mark it as such a late submission， as a late submission。这个 such 就是前面出现过的这个东西，就叫做 late submission。我在这里看他的，所以首先 GPT 3是一个 fairly new， 是一个很新的东西 ，and as such， and as a new algorithm， 而身为一个新的东西，就没有太多的研究来研究过它。大家这样听懂了，可以哈？好，我这里讲完了。那我其实还很想讲，就是他想讲的 ethical 跟那个legal 的部分，我们讲一点点就好了哈。所以他第一个遇到第一个问题 ，I encountered my first problem， 因为学术报告需要有作者啊，
所以 What is GPT-3's last name? 没有信啊，靠北，对不对？那因为是有必要的 ，It was mandatory to enter the last name of the first author。总之，第一作者很重要，你要把他信丢进去。I had to write something, and I wrote none。他就得写点什么，他本来写没有，那不可以啊。那下一个问题来了，他的电话跟 email 怎么办？没有哎，所以他只有用他自己的。然后接下来就是法律的问题了。法律问题就是，这些作者都同意这个东西要被刊出来吗？那他说他这里 he panicked for a second， 他就慌了一秒。我怎么知道啊？什么叫什么这？所以这里合法问题就是，如果今天一个学术期刊要看你的东西，他就会说：“哎，这个纪先生啊，我们要看你的东西哦，您同不同意我们刊载呢？”像我以前会写那个读者投书到多伦多的几个报纸，因为工作的关系，那报社真的会打来问你说，我们要看你的东西哦，你 O 不 OK？ 虽然说是我写过去，我当然是应该是 OK 的，可是他们还是得取得一个最后的 verbal consent。So they would call me on my cell phone and ask if it was OK to publish what I sent to them voluntarily. And I would say, yeah, of course, go ahead and publish my work. 那他们就好 OK， 那隔天我的东西就见报了。所以这边也一样的概念，他们会需要这个期刊得需要联络一个人，然后来跟他说我要刊了，你 O 不 OK？ 联络谁啊？这是机器人呢，所以这里有法律的问题了，这样你懂意思吗？所以你看 ，How would I know? It's not human. I had no intention of breaking the law of or my own ethics. 他没有想要违法，也不想要违反他自己道德的关系，所以他竟然就做了一件事情。So I summoned the courage. 他就鼓起勇气 to ask GPT-3 directly via a prompt. 所以他就用。你知道他可以给他指令嘛？所以他就干脆问，用这个指令的方式问 GPT 3 Do you agree to be the first author of a paper together with 另外这两个人？因为他把这两个人也丢进去了，就他自己跟另外一个家伙，你同不同意当第一作者？然后 GPT 3回答了 ，It answered yes. OK， 所以他就哦 ，OK， cool， 然后他就替他勾 yes 了。好，然后我觉得。这边就有一个 很搞笑的一句话，我先把这里读完。So the second question popped up. Do any of the authors have any conflicts of interest? I once again asked GPT-3 and it assured me that it had none. 这边大概不是重点，对不起。来 ，Both Stein and I laughed at ourselves because at this point we were having to treat GPT-3 as a sentient being, even though we fully know it's not. 我们讲过上个礼拜讲过这个概念，甚至我应该已经放过了另外一个。就是云端情人的那个影片，都已经录好了，只是我今天录的时候还没有放，还没有出街就是了。所以这句话我觉得就很有趣，因为他跟另外这一个作者，他们两个就对就笑了自己一下，因为他们刚刚做了一件事情，就是他们已经把 GTP3 这个东西当成是一个 sentient being 了。sentient 这个字已经不用我再讲给你听了，我们已经看过了，做过两集这个相关影片了。它是一个能够感受到东西的，他们把它当成是一个 sentient 的东西了，因为他们问了他问题，然后他还回答了。虽然说他们知道他不是，可是他们已经做了这件事情了，为了合法。OK，All right， 好，讲到这里大概够了，我觉得这篇我觉得非常有趣啊，对不起，要是同学觉得不太有趣的话，我跟你道歉，但是我就爽做了。OK， 我也没拿大家的钱，所以。但我觉得里面真的还是有很重要的英文的，像刚刚的 as such 就曾经困扰我很长一段时间，那希望经过我今天这样的讲解就没有了。然后 down on somebody 这也是非常常见的一个片语，希望你有把它学到。好，然后 in all 这个，然后接上一大堆 cite 的这个用法，那希望今天真的有帮到你学到点什么。 OK， 那我是 Paul， 我们下次见。